我不会戴着面具做人，那样太累。我不会藏着坏心待人，那样理亏。我只想简简单单生存，不用有那么多花花肠子，不用考虑伤了谁的面子。我不喜欢伤害别人，更不喜欢被别人伤害。其实做人简简单单就好，谁对我无情，我会轻描淡写还之以冷漠，谁对我真情，我就赴汤蹈火报之以感恩。快手拥抱每一种生活。